这是一个古老和现代奇妙交融的地方。千年围城孕育出丰饶的桑基鱼塘，100年前缫丝业的繁盛让它富甲一方。今天，这里出产的家电用品改变着全球数十亿人的生活。然而，这片土地最负盛名的永远是美食。顺德以食物为遗传密码，让自己区别于世界上任何一个地方。初夏，珠江三角洲，密制的河网滋润着中国南部沿海最广阔的平原。河道下面蛰伏着一个古老的秘密。黄连村的村民们从水底抬出龙船，龙船长30米，重达2吨，它承载着人们对于驱灾纳福的愿望，对风调雨顺的期盼。端午节，龙船从各个村落驶出，穿行于大小河冲。另一场重头戏也即将拉开帷幕。10几人的烹饪队在河边架起5、6口直径1米的铁锅，他们要为全村2000多人准备食物。30多种传统食材，10道多年不变的菜式，从早晨5点开始，要一直忙到日落。这场1年1度的盛宴，当地叫龙船饭，全村所有人都会赶在农历5月初在这里相聚。这是农耕社会集体生活的遗存。无论世事如何变迁，不变的家乡味道，总能被食物记忆和传递，连接着永恒的乡土之源。阳光直射珠江三角洲，最高气温接近40摄氏度，夏天到了。这是1年中最漫长炎热的季节。83岁的何耀基准时出现在河冲边。增网，传统的捕鱼工具。何老伯不在意收获，只是图个乐趣。此刻，河岸上一种美丽的果实正在成熟，果皮绽开如同凤眼，采摘的时候到了。凤眼果学名平婆，顺德农家随处栽种，采摘后稍加晾晒，要尽快剥出果实。凤眼果肉形似板栗，但口感更加细腻。它的采摘季只有40天，而进入顺德人的食谱已近1000年。
切成寸段，加盐、糖、米酒腌制15分钟。先将凤眼果包熟，鸡块煸炒出香味，再重焖20分钟。凤眼果甜糯甘香，鸡肉鲜嫩爽滑。凤眼果焖鸡是人们钟爱的应季美味。奔波。盛夏，顺德人的美食生活里，除了一日三餐，又多了新的期待。傍晚时分，人们开始在街边巷里汇聚。7点钟，黄玉仙母女准时出现在富华街。3小时后，这里将成为整条街的焦点。人家每个人都说你没有招牌，我说他们就是担心我一个人，我就接我的招牌。黄玉仙退休以后开始经营大排档，现在是第16个年头。跟其他排档不同，这里只靠他一人打理。上大学的女儿节假日才能过来帮忙。备好一整夜需用的青菜，再包上50斤白粥。最叫座的主角尚未登场。临近9点，富华街成为文贵一带最热闹的巷子，远近食客聚拢到这里，各家排档开始红火起来。黄玉仙却闪身离开了排档。他在60岁时学会开车，只为了每天能准时到达一个地方。40分钟后，相邻城市中山，一家郊外屠宰场，藏着他的绝味秘籍。幫我攞啲豬嚟出嚟啊！猪肉以外的零部件统称猪杂。动物内脏营养元素远高于肉类，而且价格低廉，是民间烹饪中广受欢迎的食材。带着最新鲜的猪杂，黄玉仙返回富华街。他的排档成为最具人气的地方。新鲜猪杂要在最短时间内加工。撒入盐、糖、生粉，反复搅拌，就能让滚沸的白粥脱胎换骨。下料次序和火候十分讲究，猪肝最后入锅，3分钟浮起。此时的猪肝最为鲜嫩多汁，香脆爽口。在顺德，不仅大餐厅对火候要求极为精准，小的粥店摊档也有自己的讲究。食物由生转熟的刹那，鲜嫩柔滑，口感最好。猪杂的制作还有另一个版本。新鲜猪肚用番石榴叶加生粉揉搓10分钟。清水调洗，去净杂味，加入猪骨，银杏果渗出清香，白胡椒提起微辣，文火慢炖2小时，猪肚与棒骨释放出蛋白质和胶原。汤醇厚香浓，
猪肚进到坛牙。大多数粤式羹汤，底料在成就汤的精彩后，常常隐身幕后，而猪肚在这里同样香艳。午夜，黄玉仙的排档人气正旺，很多食客专门赶来。除了猪杂粥，还未品尝它的另一道招牌菜。新鲜猪血现场开制，无需复杂程序，猛火爆炒，香辣醇厚。滚水汆烫，清鲜嫩滑。凌晨4点，食客渐渐散去。黄玉仙已经连续工作了9个小时。最后一碗猪杂粥，既是晚餐，也是开启新一天的早茶。在顺德，美味的流转时刻不停。最后一间宵夜店刚刚打烊，菜场已经热闹起来。盛夏瓜菜上市的旺季，凌晨5点，54岁的齐叔来到菜市，他要把1小时前刚刚采摘的收获交给菜贩。靠这项收成，齐叔一家每天能增加100多块钱收入。送完菜，到了吃早茶的时间。与其他地方不同，顺德的茶馆供应早酒，红米酒配生滚粥，是顺德乡间奇特的早餐。人们习惯在茶楼存上一瓶米酒，标上自己特有的记号。齐叔的老伴儿没时间享受早茶，菜地里收成在望。这种植物的果实，当地人称为节瓜，这正是齐叔每天送到市场的收成。节瓜种植在塘埂上，这是古老的桑基鱼塘在今天的延续。近1000年来，珠三角地区的人们巧妙利用有限的土地，他们挖塘养鱼，塘基种桑，桑叶养蚕，蚕沙喂鱼，鱼粪塘泥又可以作为桑田的肥料。制造业的兴盛改变了这里传统的生产方式，在今天已经很少能见到桑基鱼塘的原貌，但这种自然循环的耕作方式在顺德得到了保留。今天卖节瓜的收入，齐叔要用于一项投资计划。塘埂上最适合散养家禽，有机肥料为节瓜提供充足养分，散养土鸡更是上好的纯天然食材。大熱揮吹不得咋，會毒啊！大幾廿個心口住咋，都咁大隻把膠啊！都係啊，半年好大隻啦。
儿媳的预产期在年底，养鸡为了给她产后补养身体，齐叔精打细算，还是被老伴儿挑出了疏忽。对齐叔一家来说，节瓜只是家庭收入的一部分，更重要的是糖鱼。临水而居的生活造就顺德人对鱼的钟爱和挑剔。他们吃鱼最讲究鲜活，又不愿鱼刺破坏享受美味的心情。鳙鱼和草鱼等鲤科鱼类，除了脊骨之外，还有100多根肌尖刺。顺德厨师熟知它们的位置和排布，用精准的刀法将鱼刺一一剔除。在盐水中清洗，去除鱼腥。用棉巾吸干表层水分，令鱼肉更易入味。盐使鱼肉紧致，花生油保持肉质鲜嫩。以丝瓜垫底，让蒸汽循环流通，食物均匀受热。烹饪的灵感来自北欧的理疗方式，火候至关重要，蒸汽迅速使食物表面增温。1分30秒是恰到好处的节点。此时蛋白质刚刚凝固，鱼肉鲜嫩无比。蒸，中国古老的烹饪技法，能最大限度保存食物的本味和养分。桑拿是顺德人对蒸的另一种演绎，炉灶直接搬到餐桌上，让人们第一时间享受到食物最美味的瞬间。除了鱼，鸡也是桑拿的主角。去净鸡骨，鸡肉切成薄片，便于快速蒸熟，保证鲜嫩口感。桑叶富含氨基酸，但口感微涩，吸收鸡汁后变得鲜润可口，也让鸡肉清鲜不腻。只需2分30秒，此时肉中汁液最丰盈，肉质分外弹嫩。不同食材味道的交融和循环，在一场桑拿宴中完美呈现。几乎所有食材都来自鸡塘的出产。农历5月，节瓜花开了，这是齐叔最忙碌的时候，他要给每一朵花授粉。齐婶儿也忙着手中的活计。中国南北都有包粽子的习俗，和其他地方用竹叶、苇叶不同。生活在鱼塘边的顺德人喜欢用中叶，它叶片大而坚韧，不易破损，还有一种特殊的香味儿。粽子最早称为角黍，用来辟邪纳福。明朝的粽子已和今天的形态相差无几。細佬啊，我想凳嚟啊！
儿子带着有身孕的儿媳回来过节，他们在镇上打工，只有回到乡下才能吃到最原生态的美味。佢都話好驚啊！真係。哦，邊個？节瓜生长很快，花期结束之后5天就能长到500克左右。桑麻村一带土壤肥沃，出产的节瓜口感沙甜，皮色墨绿油亮，因此称为黑毛节瓜。顺德人特别讲究食材新鲜，只购买刚刚摘下、顶端带花的节瓜。采摘完毕，没有丝毫停歇，悉数奔往市场。夏季，餐桌上总能看到节瓜的身影，它们几乎可以和任何食材搭配。刚出水的花蟹，鲜甜饱满，加入姜片、淡菜、虾仁一起爆炒，表层焦香，又不让食材水分流失。再加入猪骨熬制的上汤，主角终于登场。质地沙软的节瓜与海鲜同焖20分钟，尽数吸收花蟹的鲜味。去皮绿豆化成豆沙，令汤汁馥郁醇厚。还有一种极简做法，只需白灼。节瓜微流皮轻，外层爽脆，内部沙软清甜。在顺德，每年有近2个月时间享受新鲜节瓜的美味。基塘农业4季都有产出，最丰厚的收成是秋季的渔获。齐叔家有14亩鱼塘，今天收获草鱼2500公斤。像这样的丰收每年有2次，这是对他们1年辛苦劳作的回报。古老的基塘正在融入现代化的脚步，乡村与城市相连，但都市里人们的餐桌上仍能找到来自基塘的物产。时节的馈赠激发人们丰富的想象力，桑叶入菜，桑葚也被引入调味，利用其中的果酸，令肉质更加鲜嫩。桑叶油炸跟河虾爆炒，香脆可口。各种时鲜蔬菜切丁，用爆汁提鲜，再裹上桑叶，让一道素菜变得别开生面。通过食物，居住在城市的人们仍能感受到季节的更迭。立秋已过，靠近北回归线的顺德依然炎热。水乡人家出门就是河冲，人们从小就对水有天然的亲近。古巷里的老屋虽然不在河边，孩子们仍与水保持着紧密的联系。
远处，长辈们正在忙着。这是秋季的第一场收获，陈志明特意叫上老伴儿。小菜园只有10几平米，辛勤的劳作让收成4季不断，足够一家3代享用整年。60岁的陈志明一直生活在顺德，凭着用心和勤奋，拥有一份收入不错的生意。虽然以不靠种田为生，但顺德人对土地的真爱与生俱来。仓库边上的一小块荒地被陈志明开辟成全家人的菜园。这是民国时期建造的老房子，陈志明一家在这里生活了30多年。上世纪80年代买下时，老宅曾经破败不堪。百年木雕维护起来要格外小心，别人家翻新旧宅丢弃的屋瓦，儿子也会仔细收集。老屋的修葺伴随着孩子们的成长。厨房永远是母亲的领地，她从不需要任何人插手。要准备全家10几口人的晚餐，满足老少3代的不同口味，最不能少的就是汤。今天新收获的沙葛是汤的主料，这种富含水分和糖的块根又被称为地梨。鸡脚富含胶原蛋白，让汤汁浓稠醇厚。汤是顺德人家庭中最重要的日常饮食。顺德人喝汤讲究时令，汤的选料丰富多样，应季食材是首选。初秋时节，恰逢粉葛成熟，鲮鱼正肥。鲮鱼油煎去除腥味，粉葛带来植物块茎的甘甜，赤小豆加入清幽的豆香，粉葛红豆鲮鱼汤清润降燥，在秋日里备受人们推崇。河蚌是水乡盛产的淡水贝类，先过油，再旺火煮至沸腾，蛋白质和脂肪溶解到水中，产生奶白色汤汁，加入蜜枣、枸杞头和梅豆。岭南一带的人们相信，汤药同源，能滋补强身。鲜纯的奶汤之外，汤清如茶是另一个境界。用生粉和花生油开浆，将鱼头内外涂抹均匀，再冲洗干净，去除腥味，刷上本地米酒，进一步去腥提鲜。天麻、红枣、陈皮做底，加清水炖至沸腾，再放入鱼头。
很喜欢大家聚在一起的感觉。小时候不懂事，老羡慕外面的味道，长大以后才发觉，其实家里的味道才是最适合自己。回家吃饭是顺德人牢固的生活习惯，家里面有巧手的母亲和最熨帖的味道。传统的滋味在老宅中流淌，新的饮食方式也在不断涌入这座城市。顺德距离广州只有30公里，临近香港和澳门。与正在变化的中国一样，许多不同的饮食方式和文化也改变着顺德人的生活。陈璧君在英国读书期间喜欢上西点，毕业后回到家乡，开启了自己的甜品店。四处搜罗食材，一路拜师学艺。陈璧君想用异国的味道征服挑剔的顺德人。过程并不容易。好在一些年轻人已经成为新式饮食的体验者。同样是留学归来，比陈璧君小2岁的严运健有着不一样的选择。家族3代制作传统面点，配方和技艺一脉相传。喜饼，顺德人结婚时随请帖一道派发。鱼仔饼则是中秋时孩子们的最爱。这些烘烤面点的浓郁麦香，已经与顺德人的生活相伴数百年。另一种饮食习惯同样无法撼动。茶开启了滋味丰富的一天。无论与家人好友同桌围坐，还是跟生意伙伴交流畅谈，早茶是顺德人社会关系的粘合剂。500年间，这里商贸活跃，让早茶作为一种生活方式盛行不衰。茶并非主角，人们更看重茶点。从传统的一盅茶2件糕点，到现在有几百种点心可供选择。茶点随着时代变化越来越丰富多样。
其中有一种米糕历史最为悠久，在顺德人的餐桌上已经行走了500年。伦教糕只需稻米和蔗糖，便成就了它的江湖传奇。食物的诞生有赖于一方水土。水稻在中国广东的耕种历史超过6500年，这也是广州被称为穗的由来。珠江三角洲是中国重要的水稻产地之一。顺德地处珠江水系中心区域，西江和北江冲击出富含有机质的土壤，亚热带季风气候带来充足的降水，这里自古就是水稻生长的天堂。伦教糕最初用黄糖，呈琥珀色泽。炼糖技术的提升让白砂糖成为主流，伦教糕也有了洁白的外观。选用隔年鲜米，直炼淀粉含量高，更易凝聚成紧密规则的分子团，赋予米糕柔韧弹糯的口感。米粒浸泡1昼夜后，加水打磨，反复过滤，只留下最细幼的米浆。在35摄氏度的环境中酝酿一整夜，米浆自然发酵，活跃的二氧化碳冲出表层，形成丰富的气泡。伦教糕的甜味来自淀粉水解后的葡萄糖，而微酸的风味源自发酵产生的乳酸。要想得到酸甜适宜的味道，必须准确把握发酵进程。欢姐最了解其中的诀窍。从祖辈开始，这份家族手艺已经传了4代。高温蒸腾20分钟，伦教糕表层光滑清亮，内部充盈着横竖相连的气孔，这是发酵成熟的特征。它微酸清甜，口感爽韧，有着浓郁的稻米清香。凌晨3点，运送伦教糕的货车准时出发。如今，几乎整个珠三角的伦教糕都出自欢姐的作坊。近30年来，制造业兴盛，经济飞速发展，这里成为中国最富庶的区域之一，也带动城区面积扩展了近40倍。然而，迅猛的城市化并没有让顺德人忘记悠远的乡土之源。冼全辉是城市的建设者，20年来，他辗转于顺德大小工地搭建脚手架。跟其他工友不同的是，冼全辉心里还装着一个世外桃源。今天是周末，冼全辉像平日一样早早出发，但不是去往工地。这是一片隐藏在城市深处的密林。距离城中心不到5公里，只有水路可以通达。鹭鸟是这里的主人，它们是衡量环境质量的1类指标，唯有优良的空气和水质，
才能让它们聚集繁殖。又有几只雏鸟出生，险泉辉格外小心，不能打扰到它们。15年前，这片10多公顷的林地曾是无人问津的荒滩。险泉辉租下这里栽种竹子，用来制作工地用的脚手架。竹林刚刚长成，就引来成群鹭鸟到这里栖息。险泉辉索性把它营造成一方城中秘境，不去工地的时间几乎都在这里度过。6米高的竹梢上，牛背鹿在给雏鸟喂食。险泉辉也开始准备晚餐。随手在林边空地种下的蔬菜，茄子、辣椒、紫苏和枸杞叶，不用专门打理就能随时收获。清水打边炉是顺德人眼中火锅的最高境界。只需一锅清水，少许葱姜，几片陈皮，极简的做法最能凸显食材本味。刚出水的草鱼，取脊背肉，切成不到1毫米的薄片，形状要像展开双翅的蝴蝶。鱼片汆烫，只需几秒，爽滑清鲜。蘸料却不能马虎。岭南人对酱汁的要求极为苛刻，一定要选用天然原料。利用充足的日晒，触发微生物的繁殖。豆类蛋白被分解成氨基酸。6个月的酿造，酱缸中的液体变得丰满醇厚，是打边炉最佳的伴侣。不同种类的鱼，锅底也要相应变化。冬天，鲢鱼肥美健壮，这种鱼脂肪含量较高，而且腥味略重，不适合清淡料理。顺德人自有诀窍，豆豉和鱼汤熬成豉汁，番茄所含的酸性物质分解鲢鱼中的土味素，去除土腥味，佐以辣椒、葱姜、胡椒等辛香调料。鲢鱼的丰腴鲜美在豉汁中展现，这是专属于冬季的美味。除了鱼，鸡也是打边炉青睐的食材。
乡村散养的土鸡，2年不超过1.5公斤，肉质弹韧而口感香醇，是顺德人的首选。不光对食材要求严苛，烹饪器皿也不能马虎。以2氧化硅原石磨制的水晶锅，更强调材质的化学稳定性。在火锅中加入磨好的水晶块，温度更易把控，味道提升的同时，剔透的锅具更让人赏心悦目。对大多数人来说，打边炉最适合亲朋好友同桌围坐，而辉哥却找到另外一番意境。刚刚采来的蔬菜，新出水的草鱼，孕育着生命的竹林。辉哥在工地上疲惫了1周，只有这顿饭才是他最享受的田园生活，才能让他回到安闲的往昔岁月。很多人都说我怪嘛，有鸟就不吃，有家就不回。我们就从小都知道这个鸟。我们小孩那个时候在楼顶上晚上睡觉，都看到这个鸟在夜空上它流星的。春天，东南季风如约而至，又有几只雏鸟破壳。白鹭依照自然的节律生息繁衍。西江岸边这片竹林，像城市的生物钟，提醒人们新的一年开始了。黄连村，人们再次启出龙船，细心涂上桐油，等待又一个端午节的到来。堂基上，瞿叔在给节瓜花授粉，一家人将迎来新的收获。富华街头，同一先像钟表一样准时，时刻的等待，今夜照例不会落空。美食四季流转，人们走向明天的脚步也时刻向前。在这里，从手到心传递的食味，让人们离乡土永不遥远。一方水土，一方食味，顺德人孜孜不倦地追求着味道的极致。他们可以发掘出鱼的上百种吃法，也能花费半年时间只为制作一道佳肴。很多游客来顺德，不单为欣赏水乡风貌，更要品尝这里的美味。